一个陌生男人来到一间毡房前躲避大雪，房子的女主人喊男人赶紧离开，因为家里只有小花一个人在家，马上暴风雪就要来了。男人求小花让他进去。你快走！要是再不走，我就叫他咬你！小花去房里给男人拿了一些吃的，她把吃的扔给了男人，接着告诉男人再往前走几公里会有新的牧民。男人没说什么，无奈的走了。小花也放心的回了房间。过了一会，小花听到门外的大黑狗在狂叫，原来是一头狼来到了她家的羊圈。小花正害怕的时候，刚才的男人又回来了。小花喊大黑来救她，但此时大黑和狼正在打架，大黑被狼咬伤了。男人拉着小花赶紧往房子里跑，小花直接被吓惨了。外面有狼，家里又多了一个陌生的男人。男人凶狠地看着小花，直接把小花吓得满身都是大汗。没想到男人只是淡定地去火炉里放牛粪取暖。小花看男人没有伤害她的意思，才放心了下来。大黑被狼咬伤了，小花赶紧去帮大黑包扎。男人说烧火的干牛粪快用完了，小花说外面有很多，但不敢出去拿。男人问小花家里有猎枪吗？小花说枪也在外面的铁柜子里。说完把钥匙扔给了男人，就在外面那个翻倒的车柜子里。男人赶紧起身去看，放枪的柜子已经被吹倒了。男人说他叫老王，他安慰小花不要害怕。说完，老王拿起小花的肉吃了起来。你个逼！你最好让他老实点，不然我就把他杀了。其实外面的狼也是来躲避暴风雪的。老王吃饱喝足，去他的包里拿出了一个面具戴了起来。他来到小花身边的时候，小花直接被老王的面具吓尿了。老王拿起菜刀打算出去拿外面的猎枪，老王害怕的慢慢的走了出来。他来到柜子这里，但柜子的门被压到了下面。老王直接用力的去抬柜子，好不容易抬起来了一点，狼朝着他冲了过来。老王戴着面具想把狼给吓走，但狼才不怕老王的面具，一步一步朝着老王走去。老王被吓得大声喊叫，小花赶紧拿起家里的一个水桶，往狼的方向扔了出去。狼听到响声以为是食物跑了过去，小花趁机拉起老王就往房间里跑，还好有惊无险，老王得救了。狼一直在撞门，老王吓得赶紧去搬柜子堵门。这次可把他们吓惨了，小花被吓得哭着找爸爸。不要哭了，行了。老王看小花一直在哭，生气的拿着刀走了过去。小花害怕的也拿出了随身带的刀，原来老王是拿刀来割地上的毯子。小花每时每刻都在害怕老王对她图谋不轨。窗子被狼撞坏了，老王是想把窗子的洞堵起来，不然冷空气进来他们都要完蛋。老王把剩下的干牛粪都倒进了火炉里，狼一直在外面守着他们。老王问小花为什么只有他一个人在家，小花说父亲到集市卖羊去了。老王又问小花有男朋友吗？小花一句话也没有说。跟男人在草地上打过棍吗？老王说的话吓坏了小花，就连大黑都听不下去了。小花骂老王是个糟老头子，坏得很，没想到惹毛了老王。他冲过来一脚踢飞了大黑，拉起小花就开始大骂。他说不被冻死也要被狼咬死，还不如跟小花做一对苦命鸳鸯。看小花没说话，老王才放开了他。到了晚上，天气预报说这样的气温要持续好几天，最低气温会到-50度。得想法把干牛粪拿进来，要不然到不了天亮我们就会被冻僵了。我去还是你去？干牛粪已经烧完了，老王也不敢出去拿，他把小花家的柜子拿来劈成柴，直接扔去当柴烧。小花很生气，但又不敢说什么。大半夜的，外面的狼被饿得嗷嗷大叫，他们都被吓得不敢睡觉，柜子都被烧完了。老王打算把房子上的支架拆下来烧了，小花赶紧去阻止老王，他喊老王不能拆房子的支架，拆了支架房子很快就会倒塌。但老王说没有火，他们很快就会被冻死。说完就去继续拆房子。小花看没有办法了，她自己提着篮子打算出去拿干牛粪。你干啥呀？狼会把你撕成碎片。也许会，可是那个狼也会知道，有一个男人还不如女人。又不防弹，可以血液沸腾，不会被冻死。那里有白酒，你去喝好了。不是，我是说，咱俩如果都脱光，裹在被子里，相互的热量就可以。哎呀！一起
让狼尿死，还不如我先把你扒光了，俩人都逮住了。老王就是老王，想法还挺好，好像这个方法还不错，但小花是不会同意的。你说的对着，毡房这些支架最多也就烧个2、3天，毡房要是没有了，咱完得更快。我现在出去拿牛粪，你不会把门顶上不让我进来吧？咱俩一块儿去，生死咱在一块儿。老王担心出去以后小花堵住门不让他进来，他拉着小花一起出去拿干牛粪。他们小心翼翼地走了出来，老王给小花放哨，小花快速地往篮子里装牛粪。趁他们不注意，狼居然跑进了他们的房子里。狼进去就开始找东西吃，老王和小花都被搞蒙圈了。现在好了，房子也被狼占领了。老王不管那么多了，赶紧把门关了起来。他喊小花一起去柜子里拿枪。狼在门口扒拉了半天，没想到还是把门给打开了。狼朝着老王就扑了上去，开始疯狂地撕咬老王。小花拿篮子用力去砸狼的脑袋，狼疼得受不了才赶紧离开。小花又扶着老王回到了屋里，老王的手被咬伤了，小花帮老王把手包扎了起来。没有拿到干牛粪，小花这次主动地把家里能烧的都拿了出来。没过一会电也停了，外面的电杆被风吹断了，火炉马上要熄灭了。老王只能去拆毡房的支架当柴烧。天亮了，狼带着孩子在对面的房子里躲避暴风雪。小花拿他们的食物给大黑吃，老王生气地冲上去一脚踢飞大黑。小花郁闷地把老王推倒。老王说家里吃的本来就不多了，还拿去喂狗。小花说外面有很多羊被狼咬死了。小花开门喊老王出去拿只羊进来，老王不敢出去，直接冲到大黑身边，拿出刀要把大黑宰了吃狗肉。小花也不客气地上去拉住老王的头，拿出刀直接抵到他的脖子上，生气地喊老王把刀放下。老王被吓得赶紧把刀扔了。小花看老王把刀扔了才放了他。你要是再打他的主意，我就去毡房外面把所有的绳子都割断，你们谁也别想活。老王跟小花说他要出去搏一搏，不然他们都要死在这里。小花说跟老王一起去，但这次老王喊小花不要出去，万一他有个3长2短，还有一个处理后事的人。小花感动地喊老王注意安全，然后把菜刀拿给老王。老王偷偷地又走了出来，他去羊圈里拉冻死的羊，但狼听到了动静冲了出来，老王被吓得不敢动了。小花赶紧敲桶吸引狼的注意，老王趁机拿到了一把镰刀，用武器驱赶着狼，慢慢的才推到了房子门口。小花赶紧把老王拉了回去。老王抱住小花，嘴里害怕的喊小花不要放开他。小花知道老王被吓坏了，他也紧紧地抱住了老王。狼被惹急了，他直接撕开了毡房的布。狼打算破坏毡房以后冲进去，老王一直拿武器驱赶着狼。狼被饿坏了，他一定要去房子里把老王吃了。老王喊小花这次一定要听他的话，他要把大黑狗送给狼当食物。小花看着心爱的大黑被老王宰了，心里直接都凉透了。老王把大黑扔了出去，大狼和狼儿子饱饱的吃了一顿。狼吃饱了，他一晚上都没去骚扰老王他们，但老王只能继续拆房子上的木头取暖。狼现在已经吃饱了，这是咱取枪的最好机会。来，把门顶上，原谅我被逼得发疯了。我也一样，要不还是算了吧，也许明天就会有人来救我们。如果不来呢？那咱只有等死。现在只要咱拿到枪，咱就可以。可是我觉得……你不要说了，命还是掌握咱自己手里牢靠。也许以后再没有机会了。小花知道老王每次出去都是凶多吉少，她主动的去抱住老王。她知道老王不是坏人，她也理解老王是被逼无奈才这样做的。老王拿着武器又出来了，他把放枪的铁柜子抬了起来，心里又激动又害怕的打开了锁。小花告诉老王枪的位置，老王终于拿到了猎枪，他拿着枪3步并成2步往房子里跑。他们现在有枪了，老王跟小花说明早天一亮就去把狼干掉。这天晚上，老王和小花好好的聊了聊。老王说他其实是一名货车司机，本来连夜赶路去送货，没想到遇到了暴风雪，路也看不清，车子翻到了沟里，一路找地方求助才来到了小花家。小花问老王结婚了吗？老王说他已经40多岁了，媳妇都找不到。小花接着问老王等暴风雪过了以后要去哪里。老王说等雪停了就去58同城找一份工作，然后回来娶小花做媳妇，他保证一定会对小花好。通过2人这几天的相处，其实小花也爱上了老王。
他跟老王私定了终身。小花答应老王能活着出去就嫁给他。老王吃了小花喂的喜糖，然后喝了一大碗喜酒。小花说：“你喝了我的喜酒，这辈子我都是你的人了。”老王激动的哭了。没想到他这头老牛终于啃上了嫩草。天亮了，老王带着小花去找狼报仇。狼知道他们有枪，心里很害怕。他们朝着狼的房子慢慢靠近。老王对着狼说：“你完蛋了。”狼被吓得连连后退。老王上好了糖，狼突然听话的像只小绵羊。老王对着狼一直在骂脏话，就像唐僧一样念个不停。狼心想，要打就打，要杀就杀。狼被骂得很郁闷，直接朝着老王扑了过去。狼发火了，后果很严重。老王骂了半天又不动手，狼都听不下去了，直接对着老王疯狂的撕咬，直到他抽动了扳机才把狼吓跑。小花又把老王扶了回去。老王这次被咬得很惨，脖子和身上都被咬伤了。老王说他太冷了，估计熬不到天亮了。小花把衣服全部拿给老王盖住。老王喊小花一定要熬到有人来救他们。我们都会活着出去的，我相信我们都会得救的。老王已经冷得奄奄一息，嘴里说他要睡觉了，喊小花以后一个人一定要保重。小花突然想起了老王和他说的话，就是把衣服脱了互相取暖，反正她也答应嫁给老王了。她用自己的身体去给老王当暖风机。小花现在只希望老王赶紧好起来，她还要等着老王来娶她做媳妇。就这样过了2天，暴风雪终于过了。通过小花的救治，老王身体恢复了一些。他带着老王走出了房间，狼也打算离开他们这里了。小花心里十分的郁闷，她拿过猎枪打算把狼干掉。狼无奈地看了一眼小花，准备扣动扳机的时候，老王阻止了小花。小花不解地看着老王，老王眼睁睁地看着狼从远处跑去。老王已经原谅了狼，因为大家都是为了生存才打了起来，也是因为这只狼，他才能遇到了心爱的小花。现在最重要的事情就是和小花过上幸福的生活。